做治疗前的时候是因为我们有小朋友之后，可能工作又比较忙碌，所以就是会出现睡觉的时候会打鼾的状况。以前是从来没有这样子，顶多就是过敏性鼻炎。后来就是经过朋友的介绍，我们来到就是关医师这边，那也知道关医师就是医术非常的好，所以很多人都是为了关医师可以把这个鼻子治疗好，然后过来这边看诊。那治疗的过程就是其实还蛮快速的，术后的复原就是要自己照顾伤口，整体而言都还算相对比住院开刀要来的轻松很多。3周之后，那个伤口修复然后收缩之后，我觉得就是呼吸很明显的蛮畅通的，就是以前可能只会呼吸到这里，你可能要再多吸一点气，然后才可以觉得好像有畅通的感觉。但现在是蛮轻易，就是可以吸到整个上面，就会觉得呼吸蛮顺畅的。就算现在冬天是寒流来，我觉得也不太会有像以前那种过敏会鼻塞的症状发生。我个人是觉得这一次的手术，我是觉得还蛮满